不行了，不行了，你喝点气，你喝点气。我平时也没这么明显的。平时也没这么明显，这么明显。来，怎么海盗三头嘛？我在哪？就是。青魔版没到，怎么站在青魔版？感谢宝宝送来的春日，感谢宝宝的春日。咱们青龙版能站，怎么站在青龙？感谢我们这位宝宝，是我们这位宝宝。就这样，看下我还符不符合这个人群。哎呦我去了，我真的太难受了。10号种子，再试一下，再试一下，这符合了吧？啊，我不符合人群要求，为什么呀？它是不限次数吗？它不是不限次数吗？为什么还要这样？不限次，没错啊。哦，新人抓小，我不是新人，讨厌。有没那种？有没那种单次的次卡呀？只买一次的那种。